这台电脑现在开不了机了，看这外观，外观都这么脏，里面可想而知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打开机箱的盖板，近距离看一下，这个散热器的风扇下面的散热孔全部被这个灰尘给堵住了，灰尘已经全部跑到这个显卡插槽，还有这个内存插槽里面去了。这台电脑是16年左右配的，估计从配电脑开始到现在都没有清理过卫生，现在开不了机，这么脏，这你能受得了吗？我们现在盘它，戴上口罩，吹风机上。看见没？就10秒左右，这台电脑现在一点灰尘都没有了。这个散热器看过去像新的一样。我们现在把这个显卡以及内存条，把它们拆出来，清洁一下它们的金手指，再装回去看一下。拆出显卡，这边有个螺丝。拆显卡注意这边有个卡扣，卡扣要向外掰，这样显卡很轻松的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内存条，这是一条低式的内存。我们来看一下金手指部分，上面有一层氧化层，全部覆盖住了触点部分。显卡这边看一下，显卡还比较干净，但是接在主板这部分也有一部分的氧化，我们用橡皮擦给它擦一下。之前的橡皮擦被人顺走了，找一块这个小的吧也可以，我们给它清理一下。这边就是被橡皮擦清理过的部分，这边没有清理过的部分，上面有一层氧化层，这个可以很明显的看得出来。所以说开不了机，有可能是内存接触不良，或者是显卡接触不良导致的。只要一块橡皮擦就可以搞定了，小的也可以。擦烂掉了，再去找一块。找了一个还是这样子的，将就一下吧。显卡同样如此。可以了，装回去看一下。有毛刷，把这个插槽也给它刷干净一下，把里面的灰尘给刷出来。可以了。好了，接上电源和显示器，我们来开机试一下。好了，搞定。